海域，提醒在海上航行的作业船只一定要严加戒备。而白海豚台风它相当宽广的外围环流也会开始已经在影响我们了，未来还是会持续，尤其是在今天晚间到明天一整天是它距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那我们从路径显示图上面可以看到，台风未来的动态呢，大致上会先以比较偏西，再转西北西的方向移动。在今天晚间到明天的一整天，是它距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而这段期间，它的外围环流也会为我们带来局部的强风以及豪雨。那未来呢，主要是在明天的晚间以后，它会逐渐登陆到中国。那这段期间，白海豚台风它的强度以及暴风范围有略微减弱缩小的趋势，不过大致上还是以一个比较较大型，而且是偏向中度到轻度台风上限的这个等级，影响我们的几率是比较高的。那我们从目前的降雨上面可以看到，外围环流所带来的影响，从昨天的晚间到目前都是断断续续的，而且在北部这边的降雨是尺度对流系统，其实在今天的下午左右，大约是在1点半到2点之间，其实在北海岸淡水这附近有局部的龙卷风发生，造成一些比较显著的强风的现象。那我们也可以看到，这样子一波波的外围云系持续的影响之下，北部这一带的降雨呢，在今天持续，而且累积雨量是持续在上升当中。我们预估未来，其实在中部以北都会有这样子比较明显的降雨。我们从目前的累积雨量上面可以看到，今天其实在中部以北都是有一些断断续续的下雨，而其中比较大的累积雨量是在中部的这一带，可以看到台中彰化有到50毫米的雨量，那在苗栗的山区还有新竹这个附近也有50到60毫米左右的雨量。未来的降雨趋势上面是在逐渐增多当中的，提醒大家多加的留意。我们从未来逐12小时一段的降水的趋势上面可以看到，今天晚间到明天清晨以及明天的白天是这一波的台风所造成的降雨最显著的期间。这段期间呢，外围环流不断的影响之下，我们主要在今天晚间到明天白天是一个比较偏向西风到西南西风的这个风场。这样子的风场呢，会为我们的迎风面在北部地区还有这样子山区的部分带来比较明显的降雨。那也因此呢，这样子比较显著的雨势会持续1天左右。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在北部的山区这边的雨势相当的明显，预估会有一些豪雨等级以上的降雨发生，尤其是在竹苗山区的这一带。那中南部这边也会有一些间歇的降雨，东北部也是一些断断续续的降雨，主要是在山区可能会有一些局部大雨的情形。那我们可以看到9号的晚间到10号的清晨这段期间，其实风场上面会逐渐的比较转成西南风。那这段期间呢，可以看到北部这边的降雨上面是已经比较明显的减缓了，不过中南部的这一带其实降雨的几率还是在增高当中的，主要是转成比较迎风面的情形。那这样子的降雨情形到了10号，还是维持一个比较偏向西南风的环境，所以说届时中南部还是会有一些断断续续的阵雨或是雷雨，而其他地方主要转成以午后雷阵雨的天气形态为主。那所以说我们这段期间特别要留意降雨的情形，就是在今天晚间到明天的白天这段期间的降雨是比较显著的。那至于在风场上面呢，我们也可以看到这样子的风力上面，其实比较偏西风的影响之下，今天晚间到明天的白天，我们在北部的沿海、基隆北海岸这边会有比较明显的风势。那在马祖还有台湾的东南部海域、兰屿绿岛这个地方，也会有一些比较强的强风出现。那风向上面的转变主要是落在9号的晚间到10号的清晨，转成西南风以后，其实中部以北这边的沿海还是会有一些强风，尤其这样子的强风会比较进到内陆左右。那不过比较显著的这种基隆北海岸的强风，比起前期是有稍微减弱一些的趋势。那恒春半岛这个地方的风力上面还是比较持续的。那至于到10号的白天，主要转成一个西南风的环境之下呢，比较强的风势上面也随着台风的远离是有比较减弱一些的。不过还是提醒，在中部以北的沿海、东南部、恒春半岛、兰屿绿岛以及马祖，还是有比较强的风势。那在过去一段时间，我们观测到的比较大的阵风，可以看到主要在基隆北海岸这些地方，那会有一些
阵风来到10级、11级左右，那甚至宜兰头城、新北的瑞芳、鼻头角这边有到12级的强阵风。那未来这段期间呢，风力也是在逐渐增强当中，所以也提醒大家注意。我们目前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我们提醒在整个彰化以北到东北部宜兰这一带，还有东南部恒春半岛、兰屿绿岛、马祖会有平均风6级、阵风8级以上的强风，山区附近也会有比较强的阵风发生，尤其在北海岸这边可能会有平均风9级、阵风11级这样子的强风发生。那至于在海面的风浪上面，也是正在最大的期间。我们可以看到，今天晚间到明天的一整天，持续在基隆北海岸，还有在马祖东南部的这一带，都有比较明显的浪高出现。那台湾附近各海域的浪高都是在3米以上，甚至在基隆北海岸还有马祖会有这种4到6米甚至6米这样子的巨浪。那在目前呢，我们其实也有针对马祖、基隆北海岸和花莲这边发布巨浪告警，那我们也会持续的更新巨浪告警的情形。那我们也可以看到，后续到了10号。整体的随着台风逐渐的远离，整个浪的部分是有比较减小的趋势。不过其实各海域的浪高都可以来到2到4米左右，提醒大家海边活动还是要多加注意。而今明2天是相当不建议海边活动的。因此，我们最后总结整体的降雨的还有天气以及风浪上面的趋势，提醒大家，我们今天随着台风的暴风圈逐渐接近，已经有一些间歇的风雨发生。而今天晚上到明天一整天都是台风影响我们比较明显的时候，暴风圈逐渐通过北部的近海，所以说在北部的风势、雨势都是比较强劲的。那中部以北的山区雨势都是比较明显，宜兰也会有一些间歇的风雨，不过花东位于背风侧，所以说还是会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高温出现。那这样子焚风的情形呢，明天都还是要注意。那从明天的晚间到周一的清晨这段期间，台风的暴风圈是比较接近马祖这一带的。我们北部的雨势会比较稍微趋缓一些，不过中南部还是会有一些间歇的降雨，山区的雨势还是比较偏大。那这段期间呢，随着台风的暴风圈比较接近马祖，我们在9号到10号的清晨这段期间，马祖也要注意风雨的情形。到了周一的白天，随着台风的远离之后，主要剩下中南部有一些间歇的降雨，不过在东半部这些地方呢，随着西南风的影响之下，整体的焚风的情形还是会比较明显。那至于在强风方面，我们在明天的晚间一直到周一的清晨这段期间，应该说是在明天，对，就是今天的。晚间到明天这段期间，要留意在新竹以北、台东恒春、兰屿绿岛、马祖会有强风，而后续呢，其实西南风的影响之下，在中部以北的沿海的强风也是比较明显。而此外，在基隆北海岸这段期间是属于大潮的期间，那这样大潮的期间，在涨潮可能会水位比较偏高，再加上降雨比较明显，所以也要留意可能会有一些排水不易造成积淹水的状况。这段期间沿海的风浪都比较偏大，而且也有长浪的出现。那在山区附近的降雨也是比较明显而且持续，提醒大家非必要都避免前往海边或是山区活动。以上是这一节的记者会说明。带您来关心台风的最新动态哦。没想到父亲节连假却有白海豚台风来搅局。目前白海豚台风是在台湾的东部的外海这里持续朝着偏西的方向前进。今天晚间到明天白天是这个白海豚台风对台湾影响最为剧烈的时候。越晚来说特别是在北部地区会感受到降雨越来越强劲。好，我们来看到台风路径图哦，到底未来白海豚台风它会怎么走呢？可以看到，未来白海豚台风呢，其实会登陆到这个中国浙江这一带。不过呢，目前它所在的位置就在台湾的东北方的外海这里。那么它目前持续朝着偏西的方向前进，在接近台湾的时候，稍微的会有一些摆荡，而且强度呢稍微减弱一些，暴风圈范围也会稍微缩小。目前主要关心的就是呢，这个白海豚台风到底暴风圈范围会不会涵盖到北台湾地区？那目前呢，气象署的这个最新的预报资料显示了，主要暴风圈侵袭几率的话，在基隆呢是40%左右，在马祖地区的暴风圈侵袭几率是50%，而在双北市大约是20%哦。所以目前来看，主要呢在明天白天的时候是这个白海豚最接近台湾的时候，明天主要要注意的就是在马祖地区哦，到底呢未来持续往西的方向过去之后呢，会不会暴风圈范围就会
涵盖到，但是现在看起来几率是比较低一些些的，但是还是要持续的留意。不过主要呢有一些外围环流的水汽进来了。好，我们来看到定量降水预报，今天主要晚间的部分特别要注意哦。白天其实在北部、中部有些局部地区有出现一些间歇性的雨势就是断断续续，但没有特别的明显。不过渐渐的越晚来说这个降雨会越来越显著。那么由于呢白海豚台风呢，现在由于它移动路径呢稍微的比较慢一些些，所以预计呢会是在这个今天深夜的时候，恐怕在中部以北就会逐渐的感受到比较明显的雨势。好，我们看到今天晚间到明天白天的话，中部以北有局部地区有机会出现这种大雨甚至豪雨，在南台湾地区的话要注意哦，像是在嘉义、台南还有高屏的山区也有机会出现一些降雨的状况。而渐渐到了周日白天呢，同样还是持续的受到这个雨势的影响，中部以北地区还是同样的不可以掉以轻心。但是反观在这个东部地区来说的话，由于位处背风侧，所以天气呢相对比较稳定，而且今明2天还有机会飙出38度以上的高温，就是受到这个焚风的影响好，那渐渐的到了周日晚间之后，水汽量减少了，下周一白天我们可以看到降雨范围也相对的缩小了。好，我们再来看到呢，主要呢未来几天的降雨趋势部分。今天晚间深夜，特别是到明天的时候，是降雨呢最为明显的时候，中部以北地区都要严防大雨甚至豪雨。那到了下周一之后呢，主要反而降雨的区域就是落在南台湾地区，会容易出现一些强降雨的状况。不过要告诉大家，在风力的部分其实今天平均风大约有6级以上，最大阵风8级以上，甚至呢在这个宜兰山区还出现这种12级的强阵风，所以呢到户外的时候，有些地方都会感受到呢，这个风力蛮强的。至于在浪高部分的话，提醒大家，如果呢到了一些沿海的部分的话，要注意喽。那么特别是在这个北部沿海地区今天浪高呢出现了6米以上所以呢要避免前往海边来观浪，也避免要前往海边来活动。以上是这节的3例准气象。